辆车在路口排排队准备左转，结果对向一辆休旅车，先是擦过了第一辆车，接着又撞上第二辆的车头，推撞瞬间直接骑上第三辆银色轿车，当街上演叠罗汉车车。肇事的女驾驶下车后好像受到惊吓，闯了大祸，赶紧拿手机报案。肇事车辆车头凹了一大块，和他正面对决的休旅车左后轮直接碾上后方银色轿车的引擎盖，再压到挡风玻璃，碎成蜘蛛网状。银色轿车内一家三人，44岁的严姓驾驶当时要载爸妈回家，全部受伤。从那边车道一直偏过来撞上我们的，是哎，先撞到这台 CRV， 然后 CRV 就直接撞到我。救护车赶到，将87岁的严爸爸抬上担架，而80岁的严妈妈还能走上救护车，用颈圈固定。老夫妻双双送医。肇事的26岁李姓女子被车子的安全气囊撞伤，也坐上救护车送医。我三台带转啦，哎，先弄着我的马古尼亚，再插位后边这两台。车祸发生在母亲节前夕，8号下午4点多，26岁李姓女子开车行经彰化中山路二段慈生街口，结果竟然连撞对向两车，还导致车子叠在一起。会发生车祸，竟然是因为这个。那李姓的一个驾驶，在中山路南下，那疑似精神不济跨越双黄线。这场车祸导致4人受伤，所有驾驶9侧都是零，而肇事的李姓女子不只要被开一张600到1800的罚单，还有3辆车维修费、伤者医药费。一晃神，这代价可真高。 TBS 赖崇陈世忠罗维新台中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同时用手机下载 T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，等你哦。